越来越多人想要成为 YouTuber， 在2年前我也是从零开始，一步一步摸索，总结出方法和经验，才让我现在的频道达到了5.4万个订阅人数。今天这期影片我就手把手的和你分享，如果想要开始拍摄 YouTube 影片，你应该怎么做？我会从器材、拍摄、文案、后期剪辑、缩图设计这5个方面来告诉你最关键的技巧，让你可以最快速的上手去拍摄出你的第一部 YouTube 影片。关于器材方面，第一个就是相机。想要成为 YouTuber， 你就需要有一个拍摄影片的工具，这可以是专业的相机，或者是你平时使用的手机都是可以的。我现在使用的相机是索尼的 ZV-E10，有很多的 YouTuber 都在使用这款相机，它的性价比非常的高，可以拍摄出 4K 画质的像素，并且拍摄出来颜色色调，我认为也是非常不错的，也有提供背景模糊的功能。因为这款相机非常的轻便，所以非常适合于带出到户外拍摄 Vlog 类型的影片。还有一点优势就是它的镜头是可以更换的，如果你在未来有更多的预算，你可以更换你的镜头，去继续提升你影片的画质。我认为如果新手想要花钱去购买专业的相机，这款索尼的 ZV-E10 就非常足够了。大家可以在下方的描述栏找到所有我推荐的器材，他们购买的链接，大家可以快速点击进去就能够方便购买。但我也知道并不是所有人想要在一开始的时候去购买专业的相机，这可能是因为预算的问题，或者说他们想要看看做 YouTuber 是否适合自己，这我完全能够理解。在我一开始的时候，我也不确定我这频道是否能够做起来，所以在开始的时候，我使用的拍摄工具就是我使用的手机。现在手机它的拍摄能力都是非常强的，比如说现在的 iPhone 就能够拍摄出 4K 画质的影片，并且我认为如果你使用手机，可以让你更快速的开始行动，你不会花很多时间去纠结你到底需要购买哪一款的相机，这样反而会让你拖延你开始拍摄 YouTube 影片的时间。在你用手机拍摄 YouTube 影片一段时间之后，你可以感觉到做 YouTube 频道是否适合你。如果你认为你需要长期坚持下去做一个 YouTuber， 到那个时候你再升级成专业的相机也是非常可以的。第二个你需要的器材就是打光灯。在以前我认为灯光不是很重要，但是当我不断的升级我的灯光，我就发现灯光对我人像的提升，还有我影片整体画面的提升是有非常大的作用的。大家可以现在打开自己手机的摄像头，在没有架设任何的打光灯的情况下，你会发现拍摄出来的人像是非常不好看的，并且整体的画面质感也是很差的。但是如果你加入了1-2盏打光灯，你就会立马发现你皮肤的质感就会提升很多，你整体脸部的轮廓就会更加立体，你拍摄出来的画面也会更加好看。这就是灯光的作用。很多人说自然光也可以，是的，在你拍摄影片的时候，你也可以使用自然光，但是我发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自然光太不稳定了，有时候它的亮度很高，有时候它的亮度就偏低一点，我们是无法控制的。所以在我拍摄的时候，我都把窗帘拉起来，屏蔽所有的自然光。我所有拍摄影片的光源都是来自我的打光灯，这些光源是我完全可以控制的，并且我认为这些光源是非常稳定的。我现在使用的打光灯是2盏大的打光灯，也有很多新手他们会使用环形灯，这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如果想让自己在镜头面前更加好看，形象更加立体，我强烈建议大家去购买专业的打光灯，就作为你影片的光源。第3个你需要的器材就是三脚架。三脚架能够帮助你固定你的相机，并且能够调整你拍摄的角度还有高度。我认为三脚架是非常有必要的，在亚马逊上你花$20就能够购买一个不错的三脚架。我在拍摄影片的第1年就使用这款三脚架，它完全能够满足我拍摄的需求。如果你实在不想购买三脚架，你可以把你的相机放在椅子、桌子或者一堆书的上面，这些都是可以的。第4个就是麦克风。虽然现在的相机还有手机都能够录制我们的声音，但是我还是建议大家去购买一个外置的麦克风，因为相机和手机它自带的麦克风，它的收音质量都不是太好的。你需要知道，观众是不愿意观看一个他们声音都听不清楚的影片的，所以不要让声音影响到你整部的影片。我一直推荐大家去使用一个性价比非常高的麦克风，它是博雅的一款麦克风，只需要$15就能够购买，你可以夹在你衣服的领子上，就能够非常好收录你的声音。我现在使用的麦克风是DET的麦克风，它是架在相机上的一款麦克风，任何的拍摄角度都能很好收录我的声音。在你准备好你拍摄起来之后，你就开始计划你拍摄内容。拍摄 YouTube 影片不是说你打开你的相机就能够开始拍摄了，这样拍摄出来的影片观众是不喜欢观看的。想要拍摄出真正被观众喜欢观看的影片，你要在拍摄之前有个计划，你要知道你的这期影片会传递给观众什么样的主题，会让他们获得什么样的信息，
去从中得到什么样的价值。你需要计划你影片的开头需要说什么，中间需要说什么，在结尾的时候又要说什么。影片的开头尤为重要，因为现在的观众他们注意力持续的时间是非常短的。如果他们点开了一部影片，看了10秒钟左右，发现这部影片不是他们想要的，他们觉得非常无聊，就会关掉这部影片。这时候 YouTube 算法就会注意到这部影片很多观众点开了，但是他们观看的时间非常的短，就会把这部影片判定为低质量的影片，就不会推荐给更多观众观看这部影片了。这样你的这部影片就基本上很难获得流量了。所以大家一定要非常重视影片的结构，在开头的时候一定要精心设计，需要能够快速抓住观众注意力，让他们继续往下看接下来内容。这里的内容计划可以根据你自己的喜好，你可以只写出几个基本的要点、结构性的内容，在你拍摄影片的时候能够围绕这些要点去说出你想要说的信息，也可以和我一样做出详细的计划，把影片完整的脚本都写出来，这样在我拍摄影片的时候就会避免说出无用的信息。对于新手，我不希望大家把这一步过度的复杂化，尽量简化这个过程，去让你更有动力去做出你的第一部 YouTube 影片。接下来就是你需要整理你的外表。如果你是拍摄露脸的 YouTube 影片，那么在拍摄影片之前，你就需要重视一下你的外表，因为你拍摄出来的影片很有可能会被几千、几万个观众看到，所以你需要重视一下你在镜头面的形象。你不希望被观众看到你很随便、毫无修饰的形象。女生的话，可能需要在拍摄之前进行化妆；男生的话，可能在拍摄之前整理头发、剃胡须等等，然后挑选好拍摄的衣服，可以让你整体形象更加精神，给观众展示出一个积极状态。接下来就是拍摄场景的布置，在你准备好所有设备之后，就开始布置你的拍摄场景。你需要把你的相机固定在你的三脚架上，然后摆好你的打光灯。如果你有2盏打光灯，你需要把1盏打光灯设置成你的主光，1盏打光灯设置你的辅助灯光，这样不会把你拍摄出来的人像过度曝光，拍出来的效果会更加立体。如果你是使用自然光，最好是在白天的上午进行拍摄，因为在这个时候阳光最充足，可以提供给你足够的光源。如果你是在室内拍摄，为了避免过度的回音，你可以放一些毛毯，这样会让你麦克风有更加好的收音。里面拍摄背景也非常重要，尽量不要让你背景出现过多杂物，保持它的简单干净。然后就是你拍摄取景的角度，在拍摄的时候，我们需要决定我们拍摄的对象会出现在拍摄画面里哪个角度，在哪个位置。一般来说，如果是像我这样的对着镜头说话的拍摄形式，我会让我人像尽量出现在画面的中间，因为这是我们生活中和他人进行正常交流的状态。当然可以根据你自己拍摄情况，去决定你拍摄对象具体要出现在拍摄画面里哪个角度、哪个区域。这样就可以开始拍摄影片了。影片拍摄会有不同的形式，如果你是露脸拍摄影片，那么你拍摄形式就是打开你的相机，然后对着镜头进行说话。这里大家一定要注意，有很多新手在刚开始拍 YouTube 影片的时候，都会犯这样一个错误，他们会对着相机旁边的画面展示框，或者说手机的画面框进行说话，因为他们想要看一下自己在镜头面前是什么样的状态。但是这样拍摄，你就会看到你的眼睛是没有直视镜头的，是看向旁边的。所以在你拍摄影片的时候，一定要对着镜头进行说话，这样拍摄出来的画面才能够让观众感觉到你和他们之间有眼神的交流。我知道在开始的时候大家都会不习惯，但是当你不断提醒自己一定要看着镜头进行说话，你坚持一段时间之后，你就会慢慢习惯。在你拍摄影片的时候，如果你有准备影片内容，那么在你拍摄影片的时候，你就能够对照这份内容去录制你的影片。例如说，我有准备完整的影片脚本，我会使用分段式的录制，我每次录制的时候只录制3句话，在确保这3句话录制完整的时候，我才会接下去录制下一个3句话，这样会很好的减轻我录制影片的压力，在我后期剪辑的时候也会更加轻松。其他的拍摄方式还有录制屏幕，或者是说你录制音频，在后期的时候配上一些素材影片，你可以根据你拍摄影片的目的还有要求去采取不同的拍摄形式。接下来就是影片剪辑，在你录制完影片之后，就可以把你录制好的素材去导入到你影片剪辑软体里面了。你需要在一开始时候去把不需要的内容全部剪掉，然后在后期去加入一些 B-roll 去丰富你整体的影片。A-roll 影片和 B-roll 影片它们区别就是 A-roll 影片就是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是我影片的主画面，而 B-roll 影片就是叠加在我主画面上面的内容。B-roll 影片的作用就是能够帮助我解释我正在说的内容，能够更好的丰富我的影片，提供给观众一些情境。B-roll 素材你可以选择自己拍摄，或者是说
择使用素材网站上面他们的素材，这能够帮助你省去非常多时间。我一般都使用的是 Envato Elements 这个素材网站里面的素材，我需要任何的素材都能够从这个网站里面找到，这些素材都是能够商用的，不会影响到我影片的获利。在之后，你可以给影片加入一些音乐，音乐是不能够随便使用的。如果你未经授权去使用其他的音乐去加入到影片里面，那么你这部影片是无法获利的。这里我推荐大家去使用 Artlist 这音乐网站上面他们的音乐，这里面的音乐种类非常的多，在你付费订阅之后，你可以无限使用这里面的音乐，使用这里面的音乐去加入到你影片里面，你的影片不会受到任何音乐版权的申诉还有警告。所以这些平台链接你都可以在下方描述栏里面找到，在剪辑完成之后，你就能够导出这部影片了。接下来就是设计你影片的缩图，想让你做出来的影片有更多人看，你影片的内容不仅要好，同时你影片的封面图也格外重要，因为观众在第一次看到你影片的时候，他们并不知道影片的具体信息会是什么样的，他们第一印象就是你影片的封面图还有标题上面的一些信息。如果你影片封面图能够快速抓住观众注意力，让他们产生好奇心，让他们想要知道影片的具体内容是什么，那么他们就会点开这部影片去观看接下来内容。如果缩图平淡无奇，毫无亮点，那么他们就会快速划过这部影片。所以现在 YouTube 影片的缩图能够决定一部影片的命运，大家一定要重视缩图的制作。如果想了解如何使用免费的工具去制作 YouTube 影片的缩图，可以去看我的这部影片，然后你就可以上传你的 YouTube 影片了。如果想要上传 YouTube 影片，你可以来到你的 YouTube 首页，然后点击这个加号，就能够开始上传影片。上传影片有非常多的步骤，其中几个关键的步骤能够影响你影片的流量。我专门制作这期影片，里面告诉你我是如何上传 YouTube 影片的，里面会告诉你很多注意的事项。希望今天说的这些内容能够帮助大家快速开始制作 YouTube 影片。如果喜欢这期影片内容，希望你能够为这部影片点个赞，在下方的描述栏也能够找到很多精华使用的工具。那么下次再见，拜拜。